翻巴路的第一间早餐。新年的新年第一天的午餐。远处盖天地轰轰，远古闪电化越天空，时空转换雷动静止，大地生命繁衍无穷，尽情在血脉中奔腾，先祖叮咛无言在耳，恒久的天空美丽神话，温柔女神闪耀着宝镜光芒，神母如电，明察秋毫，光照之下真相无可隐瞒，追寻闪电源头，期待在天空，期待在天空里邂逅美丽传说，闪电是慈母在诉说，光阴如电光火石，稍纵即逝，要好好把握。闪电是慈母坚定的爱，透过天空的灯塔，爱的辉光穿过层层云雾，打开城门的心灵，在风雨过后拥抱灿烂阳光。神母如电，明察秋毫，光照之下真相无可隐瞒，追寻闪电源头，期待在天空，期待在天空里邂逅美丽传说，闪电是慈母在诉说，光阴如电光火石，稍纵即逝，要好好把握。闪电是慈母坚定的爱，透过天空的灯塔，爱的辉光穿过层层云雾，打开城门的心灵，在风雨过后拥抱灿烂阳光，闪电是慈母在诉说，光阴如电光火石，稍纵即逝，要好好把握，闪电是慈母坚定的爱。